根据统计，这新北市高中以下老师和学生的比例，拢平全国平均是搁较悬。老师爱面对较大的工课负担和教育压力。虽然教育局有提供心理咨询服务，不过教师团体和民意代表拢认为，目前的政策也是无法度来面对老师遐尼多元的状况。希望教育局会当和中央参详调整政策，也要建立较有系统性的咨询服务。 今年桃园发生老师因为学生成绩无好，提米公刀讲要伤害家己，来恐吓学生爱认真读册，造成学生囡仔真惊吓。伫教育现场，老师若是一时情绪失控，对学生、对学校都是无好的代志。教师团体指出，老师工作负担大，佮面对教育现场的各种压力，故来心理健康真有可能会出问题。 根据统计，新北市高中以下的师生比，国小、国中、高中拢比全国的平均较悬，所以新北市教育局提供老师逐年6届的心理咨询服务，希望消除老师的压力。也毋过有教师团体指出，申请咨询服务有条件限制，配合的咨询所数量嘛伤少，有看有用无的情形。老师可能有一些考核案件存在的话，老师是不能申请支持系统的。 可是有可能这个滥诉案件整个申诉的过程其实会非常长，老师其实是身心俱疲。每个月提供1次的稳定支持，并且增设线上咨商跟匿名倾诉的平台，并且要引进教育心理师的制度，鼓励培育跟聘用具有教育专业背景的心理师。 根据新北市的资料，目前新北有超过1万的老师，有超过1400人要去寻求心理咨询的协助，等于每10个老师都有一个需要支持。有新北市的议员认为，老师面对的状况百百款，可能是教育专业的问题，也有可能是家己的心理需要调整。希望教育局会使整合各种资源，针对心理和教育提供无同专业的支持。教育局因第一线。 接触到这老师的时候，会当初步帮伊判断讲，你可能是教育观点，你可能专业，有一寡会当补充的部分、提升的部分。阮请专业的教育团队、专业的卫生医疗资源，也是讲地方的教育资源，咱会提供老师无共款的选择。黄秀君议员也指出，每一个老师的心理状况都无同，咨询不应该是用几摆来规划，应该针对无同状况提供协助，呼吁中央整合医疗和咨询的资源，来帮助规个教育现场更加健全。记者桂宗林、贾桂林台北报道。